年家里搞大扫除呀，千万不要知道这个，不然啊，我怕你天天想着打扫卫生。现在连我乡下婆婆都不用这种有毒的清洁剂了，喷完超级臭，还弄不掉油窝。她说要用就得用这种免水洗的，还可以放心和食物直接接触的，因为这样更安全，擦着也更省力，手都不用沾水就把家务搞定了。天然甘蔗萃取，成分安全不伤肤，气味清新不刺鼻。杀菌这块没有谁家比更强的吧？不管是灶台的大肠杆菌，微波炉电饭煲里的沙门氏菌，还是导致冰箱发霉有异味的李斯特菌，用它一遍都能解决。它是甘蔗为主要原料的植物配方，它里面是没有防腐剂、没有人工色素等等这些添加的。婴儿用品呢也是可以放心的使用，用它搞清洁就是一喷一擦，简简单单、干干净净的。它不像草酸那样味道呛鼻，也不用担心有化学残留，家里有小孩、孕妇的都能放心用。